有几句话是我对人生的感悟，如果你觉得有道理，就点个赞。蚊虫遭人打，只因嘴伤人；是非只因多开口，烦恼皆因强出头。十分聪明用七分，留下三分给子孙。逢人只说三分话，未可全抛一片心。妻贤夫祸少，子孝父心宽。人贫志短，马瘦毛长。人穷别走亲戚，马瘦别走兵。马行无力皆因瘦，人不风流只因贫。一母能养七个儿，七儿难养一母亲。无钱羞辱众，言轻莫劝人。穷在闹市无人问，富在深山有远亲。不信你看杯中酒，杯杯先敬有钱人。有钱有酒多兄弟，极难何曾见一人。酒中不语真君子，财上分明大丈夫。少时总觉为人易，华年方知立业难。未曾清贫难成人，不经世事永天真。家有良田万顷，不如博弈在身。这些话或许你都听过，道理微言大义，洞察人性，体会世间的人情冷暖，有的富含处事的方寸和道理，希望对您有用，同意的点个赞吧。